娱乐转圈圈，明星快报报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《长歌行》自播出以来，可谓是争议不断。先是因主演造型难看遭遇群嘲，而后剧情又涉及篡改历史，受到诸多网友批评，为此剧带来不少负面影响。还有网友对这部剧的漫画特效提出了质疑，除了跳窗、跳水的情节都用漫画之外，连战争大场面都要用漫画替代。相比费时费力的真人拍摄，动画的形式显然更加节省经费。不少网友就纷纷吐槽剧方太会偷懒，可以说是口碑急速下滑了。本以为动作戏的用漫画代替已经是极限，没想到吻戏还用上了鸟替，直接让观众大开眼界。当男主女快亲吻时，画面直接切换成了两只鸟，浪漫的吻戏硬是把观众给看笑了。热巴和不少男演员都有过亲密戏，为什么这次却用这样的方式敷衍观众，让人无法理解。不过，《长歌行》争议虽多，但同时亦为其带来不少热度。有网友统计，在4月6日这天，《长歌行》上了16个热搜。不过，从目前《长歌行》的收视率来看，这部剧的播放量还是呈现出一种下降的趋势。前面的糟点还没过去，近日有网友又爬出了一个新的糟点。在一段打戏中，上一秒还是热巴的身影，但是在一个转圈的时候，有人发现热巴使用了替身。在替身镜头被爬出来后，热巴又被嘲了。网友觉得她转个圈都要用替身，有点离谱，吐槽她不敬业。如果是一些高难度的武打动作，用到了替身无可厚非，但就这么几个简单的动作还用替身实属不应该。不少网友吐槽《长歌行》不如改名叫替身行，到处都是替身。热巴作为当红女演员，各方面条件非常出色，但挑选剧本的眼光似乎不太行。这几年主演的剧收视率惨淡，远比不上之前出演女二时的《三生三世》。这部剧虽然是大女主制作，但热巴人设并不讨喜，没有展示自己的优势，一些名场面的动作戏都是用漫画代替。当然，《长歌行》也并不完全是缺点，从目前来看，剧情方面还算是流畅，希望之后的剧情能填补前期的槽点吧。你追这部剧了吗？声明：图片来源于网络，如果有侵权，请联系删除，谢谢。这篇报告完了，顺手点个赞，都是对我很大的支持，谢谢。